小可也来了，你看，小可，爸爸也来了，看，啊，下雨了。其实我蛮喜欢下雨的。大家好，虽然是雨天，但也不影响我的心情来开拍这个视频，与大家一起聊这个 Venicula 珐琅触铁蜗。珍珠粉是会闪亮的哦，它这个是 18cm， 还有旁边的灰蓝色有 I love you 刻字的是 22cm。正所谓啊，美食不如美器。 Venicula 不只拥有了这个华丽的外表，而且它更具备意想不到的内涵哦。做出来的食物味道鲜美，营养也不流失。它呢也被誉为了当代厨房必备的厨具，它也是日本有名的断货王哦，曾经让日本消费者等待达15个月的高人气珐琅触铁蜗呀。是啊，我记得好多年以前的时候，我也是曾经尝试在网上订购。在网上下单询问清楚了之后，要付款的时候才知道说，原来 Venicula 一个珐琅蜗从日本邮寄到马来西亚需要等待1年半载的时间呢。结果因为耐不住等待，所以我还是把这个单给取消了。刚才我们也有聊到它的那个气密性，瓜盖与盖之间的那个缝呢仅为 0.01mm， 所以它是完全可以将食物的水分呢牢牢地锁住的同时，也可以把食物原汁原味和它的营养元素都保留下来。其研发与设计都十分的注重外在的美观和使用上的安全哦。市场上很多鲜艳的那些锅碗瓢盘都会加入镉，使之呈现出鲜艳的色彩，但厨具与食品安全是息息相关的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要谨慎的去选择对的这些锅具。而 Venicula 呢是不使用可能有毒的镉作为原材料，所以决定是可以放心的购买和使用了。这也说明了为什么 Venicula 这个珐琅触铁蜗大多是淡雅温和的色系，你可以看看照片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锅盖上的是积水钉，看到吗？一粒粒的，它是能够的很好的在水蒸气对流时让水分重新的回到食材当中，真正的做到原汁原味。而且值得一提的是，你看锅底也做了这个兔纹的设计。这种设计呢好处是避免食材在直火加热的情况烧糊了，也能够让食材的甜美味呢更好的在加热的过程中带出来。最后呢，我感觉到这个品牌的研发人对触铁蜗是充满爱的，他也很爱我们顾客啊，你看做到认真执着。我也非常欣赏他书里的这一段话，就是对于食材不施加多余的压力，只凭着炉火慢慢的熬煮，慢慢的烹饪，就能显出食材本身的味道了。好啦，今天就讲到这里。下一次的时候我们来做一个拍这个料理的好不好？希望你们也能将 Venicula 视为你们厨房的伴侣。拜拜。